拜拜 ，Hello，就是 YouTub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我已经荒废我 YouTube 好多时间了，然后今天想要拍一下我和我老公的确诊隔离日记，今天是22号，5月22号。今天早上呢，我的老公就验到2条线，然后是真的深深的2条线。然后其实我们是在昨天就有一点点症状，就是喉咙不舒服啊这样子。然后其实就是在家里都是戴着口罩，因为很怕。哪里知道就是今天早上就验到2条线，然后其实我是没有2条线的，但是我的症状就是完全跟那个 COVID 是一模一样，就是不舒服啦，喉咙很痛啊，然后有一点点小小的发烧这样子，所以就赶快跟老公一起打包，然后我们就来酒店这边隔离。因为 baby 目前是没有事情的，所以如果我们在家隔离的话，就很怕跟他会有接触，然后会传染给他，所以就决定我们2个人搬出来住，然后因为一住就要住7晚，所以就找了那种附近的那种budget hotel，然后他的酒店其实就是很小间，就是这样子，床旁边一个桌子。然后其实那边外面有一个阳台的，我也是因为看到有阳台我才补，因为就是要空气流通。然后那边还有一个厕所啦，就是这样，就是小小一间房间。然后我们要这样子互相折磨7天。OK， 就讲一下我们第一天的症状吧，就是其实大同小异。我的老公就发烧，发到刚才是39点多少啊？39点好像6还是什么的，就是很高。然后我也是刚才烧到39.4，然后还有喉咙痛哦。然后我嘞就有一直咳嗽，但是我老公就好像没有什么咳。收发第一天的症状是这样啊，然后有吃了Panadol，觉得吃了过后有舒服一点啦，现在就是可以精神一点啊，因为刚才我们下午的时候是2个人都躺在这个床上，就是各睡各的，太辛苦了，然后现在睡醒就 OK 了。然后这边呢就是我们刚才急着去买的，打包好过后就赶去 pharmacy 买，一定要有那种 Panadol 啊，然后这是枇杷膏，然后这个是维他命 C， 然后这是那个老虎奶，这个是喉咙消炎的，这里还有一个喉咙消炎的，一个喷的，一个吃的。然后呢，还有这个是蜂胶，是喷的，这个是咳嗽药水，然后这个也是蜂胶，这个是我朋友刚才送过来给我的，然后他还有送了我这个 Detox Pro， 这个我平时是有在喝的，但是我刚才赶着出门我就忘记带，他就直接把1盒送给我。然后因为我们住的hotel 呢，它是没有 F&B 的，所以我也是叫我朋友说，你可不可以拿汤匙给我？他就是带一袋汤匙过来，然后还有筷子，然后还有他有给我一个那个1包白粉，川贝，他是说来就是泡温水这样子喝，刚好我是喝了1杯啦，那个味道就不是很香这样哦。今天是第2天啦，早上醒来是没有这样辛苦啦，然后我以为自己没有发烧啊，结果刚刚量的时候还是有烧哎呀，那量一下，还
还是有37.9，所以呀，然后刚刚 order 了早餐，然后还有买了水果，希望快点好啊，希望快点好啊，然后我跟你们讲，你看我跟我老公太强了，我们有带什么东西来？我们带 TV box 哈哈，所以就不会无聊。然后刚才一早起来就把这个窗口打开先，给它通通风。这里有一个阳台，在那边吃东西其实浪漫一下。然后我老公现在下去拿我们的早餐。爸爸好了，来找你啊。Oh, Mama juga. Mama. 耶！今天是我们隔离的第3天，看他还在那边病毛样，怎样？今天感觉如何？好了，好了。前2天真的是不行哦。昨天真的是一直发烧，然后就头很痛很痛很痛。其实我是痛到今天早上都还在痛，然后我就起来走动一下，然后不要躺在床，现在就好一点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要看电影，噔噔，带 TV box 来的好处啦。今天比较舒服了，所以就 order 一点比较吃得下的东西。前2天是吃粥啊，吃汤面，今天叫了烧腊饭。Good morning， 今天已经是第4天了，然后你看我头发很毛躁，因为我忘记带那个洗发水，所以我就要用那个酒店的洗发水，但是我没有忘记带 body wash。我们自己家的 body wash 我没有忘记带，但是就忘记带了那个洗发水。不是广告哦，是我真的很喜欢我们家 body wash， 所以我就有带来。昨晚呢，就家婆就跟我们讲，儿子就是我们的儿子有一点点的发烧，所以就一直很担心。然后我就讲，我想要回去，顾孩子啊，看孩子这样子。然后我老公就很担心啦，就很怕我传染给他啦。可是我也要知道他是不是有被我传染到嘛，所以我就很想要回去。然后我老公就叫我去做 PCR test， 所以我昨晚已经去做了 PCR test， 然后等一下就看结果怎样。一定是 positive 的啦，因为怎样都是 positive 的嘛，就是要看那个CT value 会不会高，会不会传染力会不会很强这样子，然后我刚刚做那个这个还是一样2条线，但是那个线是很浅很浅的。是比较担心我的儿子又发烧，然后刚才在 CCTV 那边又有听到他有一点点咳嗽，然后我要帮他验，就是要我家婆帮他验那个就是看有没有中COVID，然后有一点搞不定他这样，所以就很想回去把他这样塞进那个口水里面。OK， 所以就等一下看怎样啦，我应该是会回家啦。OK， 我已经
回到家了，该回来要给 baby 就是 self test， 但是他一直就是他喊很久，但是那个口水可能不够啊，还是什么，就没有办法哦。然后我的家婆就坚持要带 baby 去看医生啊，因为她怕是可能是有发炎啊还是什么。然后我就带他出门哦，我们就去他的那个打针的 clinic 那边。可是 clinic 那边呢是没有验COVID 的，所以他就叫我去隔壁的 clinic 验。我就带他去隔壁的 clinic， 然后就验咯，当然是哭到死去活来啦。但是这些我都没有办法拍，因为是我一个人带他，还有我的家婆。结果出来了是 positive， 所以呢，我跟他2个人，还有等一下我会去接我老公，我们就会在家里隔离啦，就不需要在酒店了。天注定。Are you okay, baby? Are you okay? Mama. Yes. You okay? Okay. Are you okay? Mama. Yes. Mama. 妈妈还有谁？还有 baby。OK， 好了啦，躺躺休息。躺躺休息休息 ，OK， 然后快点好起来呀 ，OK。OK，good boy。哎呦哎呦，哎呦哎呦，拍照。哦，拍照。拍照啊？你要拍照啊 Yes. ？Yes，one two three， 拍照。所以我们会从本来在酒店的隔离变成在家里隔离哦。希望这个小宝贝快点好。好啦，看他还会笑我就放心了。给妈妈递耳朵，递耳朵啊。OK， 耶，今天是我的第5天，然后我的儿子是第2天，然后他今天已经是退烧了，然后我自己也是没有什么症状，除了咳嗽，昨晚开始就一直在咳，而且咳到蛮严重，就是会一直咳这样子啊。But so far so good 啊。然后儿子也是有一点点咳嗽，但是他已经是退烧了的，所以就没有这么担心了。很多人都有 PM 我说小孩都是很快好的，就是可能1-2天就可以好了，所以耶，退烧了我就很开心了。很性感的肉。What is this? Police car? Oh, you show your police car. Wow. 可以给妈妈喝吗？可以给我喝吗？今天呢，已经是第几天？第6天，然后咳嗽越来越严重，而且是我罢了，我老公我没有什么听到他咳，我就是咳嗽越来越严重，然后晚上几乎啦，就是一直在咳，然后白天也是这样哦，像你们刚才听到的就会一直咳，然后就是喝咳嗽药水，然后吃什么枇杷膏都是没有用的，还是一样咳。然后很多人跟我说，可能都要咳上1个月才会好。我希望是可以不要咳到这么夸张。小小咳还可以接受，就一直咳就好辛苦。今天终于不会再
邋邋遢遢哦。想要化个妆，然后等一下拍一点东西。不然每天都好像很狼狈这样。你知道我隔离这么多天哦，这是我第1天放护肤品，因为平时我在家啦，如果是没有做什么没有出门啊，没有化妆的话，我是连护肤品我都没有放的，是有点懒惰啦。因为我每次是有化妆前我才会放护肤品，就是我才会做妆前保养。OK， 不可以这样懒惰。今天是我的隔离第7天，然后应该就是最后一天啦。然后我其实已经没有在验那个 test kit， 看是1条线还是2条线啊，因为我觉得很浪费我的 test kit 啊。反正我也没有要出门，所以我就没有验哦，然后就反正在家。因为我的小宝贝，他今天是第几天？今天是第4天、第5天、第4、第5天啊。然后反正我是要在家顾他，所以就在家咯。我明天才验，然后再看怎样。收发昨天 baby 还有烧多1次，可是就是低烧啊，就是可能37.9、38，然后给他吃了药、睡了觉，他又没有事啊。然后我呢就是一直在咳，尤其是晚上我就咳到很严重，就是那种很夸张的咳。有没有不舒服？有没有信息？有吗？信息要不要吃药 ？No， 超怕吃药的。OK， 有谁拜拜？有谁拜拜？OK， 那我明天或后天验了，再给大家知道，然后我就出关了。Hello， 今天是我隔离的第8天，然后其实是已经可以出门了的啦，但是因为我也没有事情做，所以我就没有出门啦。然后，对，现在的状况就是会一直这样子咳嗽，但是收发都是 OK 的啦，就是没有什么大问题。然后我的老公呢，已经出门去开会，然后我的儿子睡了，所以我现在想要 me time 一下，敷个面膜，然后做一个 self test， 因为我明天有工作，明天就要出去了，所以 test 一下，就是给身边的人心安一下，希望1条线了啊。所以我明天就要正式出关啦，明天就要恢复我的工作行程了。然后 update 一下我儿子的状况，其实他就好像没有事情这样，他也不太会咳，因为我是咳到有点严重，尤其是我晚上睡觉会咳醒来。然后我的老公也还好，也不大会咳，就是我一个人咳吧？为什么啊？反正我老公是有抽烟的他就说他只是有一点喘，但是不至于到我咳到这么夸张。我的 test 也已经有结果了，已经是1条线的啦，所以我明天就会出关去工作喽。
然后希望大家身体健康，然后多多照顾自己的身体，然后也要就是注意啦哈，因为病毒无所不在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安健康啦。谢谢大家收看，喜欢的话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，拜拜。